大家好，我是曹峰，今天来修这台3匹的变频柜机。客户说之前是一下制冷一下不制冷，现在是直接不能制冷了。外机在刚启动的时候，这个风扇会转一会儿，之后就会停下来。现在这个风扇已经停了，因为惯性还在转。这台空调出问题的时候，内机也不会显示故障代码。测试了一段时间，这个内机也确实没有显示任何故障代码。这种情况怎么办呢？其实我们可以用这个空调检测仪。有的室内机不报故障，用这个检测仪就可以测出来。在断电的时候，我们将这个检测仪接到这个室外机端子上，接好检测仪之后，再将空调内机插上电开机，这个检测仪就会有显示了。接着我们再选择对应的品牌外机，按左键确认，然后再选择制冷模式，这时候会连接上通讯。过一会儿，这个检测仪会强制启动外机，如果外机会工作也不报故障，那就是内机问题。如果外机不能工作，即便不显示故障代码，也是外机坏了，直接更换外机板就可以了。过了一会儿，这个检测仪就报故障了，显示压缩机反馈保护 P4 故障。这种故障要么是压缩机问题，要么是变频板坏了。有了这个检测仪，很快就找到故障原因了。因为之前是一下能工作，一下不能工作，所以直接可以确定是这个变频板坏了。现在把这个变频板带回来了，这个变频板其实它有一个通病的。出现 P4 故障，只需要把 CPU 边上有一颗电阻更换掉就行了，就是这个位号 R79 5.1千欧的电阻。正常载入测量的话，阻值是不会超过 5.1千欧的。我们载入测量试一下，实测阻值变成了 12.7千欧左右，已经有问题了。现在把这个电阻更换掉了，我们再测一下，再次测量阻值是 4.15千欧，这个阻值就正常了。修好之后，接上负载跟检测仪，我们再测一下。压缩机已经启动了，工作电流也在慢慢的升高 ，PFC 指示灯也点亮了，说明 PFC 电路也工作了。检测仪也不报故障代码了，应该是没有问题了。平时维修变频空调，不管是换板还是修板，都可以用我这个手上的检测仪，可以帮我们测试还有判断故障，能够节省不少的时间。现在把修好的变频板重新装回去了，我们再测试一下。接上电源，打开空调，现在外机就可以工作了。之前压缩机无法启动，现在电流在9安左右，已经启动了。室内机也有冷气吹出来了，测试高频运转也没有问题。过了一段时间，现在电流已经到14安左右了。这台空调就修好了，最后收费黄黑黑。